国最凉快的8个城市，空调在夏天就是摆设。1. 贵州六盘水，全国唯一被官方授予凉都称号的城市。夏天晚上盖被子是常态，空调是用来取暖的。2. 吉林延吉，中朝边境的冷门避暑地，长白山脚下吹来的风自带冰镇效果，夏天穿外套是基本操作。3. 河北承德，清朝认证的避暑胜地，连皇上热了都要跑这来躲着，这含金量你一定懂的。4. 云南腾冲，没有南方的闷热，也没有北方的暴晒，神仙过夏天也不过如此。5. 甘肃天水，天水的夏天几乎每天一场雷阵雨，瞬间降温，空气清新，舒服的不像话。6. 青海西宁，早晚温差大，中午穿短袖，晚上加外套，蚊子都活不下去。7. 黑龙江伊春，地处小兴安岭腹地，森林覆盖率超过84%，热气想进都进不来。8. 山西大同，25摄氏度的夏日避暑天堂，这里不仅气候清爽宜人，还有深厚的历史文化底蕴。